来看到一则关于 Zoom 的这一只股票啊，分析师赞扬 Zoom 的新产品 ，Zoom 的 video 分享啊，然后这个 Zoom 今天还继续走高，大盘这么不好的情况下，它还继续走高，疫情越严重，大盘越不好，这个 Zoom 越牛啊！我估计除了亚马逊以外，这个 Zoom 就这些公司是最想疫情再来一次的。Zoom Video 在一份声明中，活动平台 On Zoom 将使用用户能够创建和举办免费、付费和筹备活动啊。托管人可以发展自己的业务，扩大他们的这个范围覆盖啊，覆盖范围吸引新的观众，并通过本地捐赠合起来回报回来合来回报啊，整合来回报。通讯进行揭秘，好吧，我们来看一下 Zoom 的这个情况啊。它现在这个也是到了一个临界点呢、啊。之前我们这个画一些图吧，我是没有学过的啊，大家这个不要以为我是学过的，这一条线到这一条线啊，这里。这一条线在这里啊，它不是突破了这一块吗？你看这一块是不是突破了？那好，那它一旦过了这里，形成一个三角形以后，它就往上去了。包括这里也是，之前这里也是，你看这个位置也是，一旦突破了这里就往上去。那现在这个又是正好是一个突破点，这里已经正好是突破了这一块啊。那它的这个往上走是没有关系的，是非常正常的，它每一个阶段都是这样，一旦突破了就往上去，突破了就往上去。那这个关于 Zoom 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